金灿灿香喷喷，皮儿薄馅儿大，这个荠菜团子是我给家人做的惊蛰节气专属主食。玉米粉300克加碱面2克，搅拌均匀，300毫升开水分次加入，搅到没有干粉的状态，再按压成团醒发起来。荠菜是春菜的头牌，惊蛰一过，植物返青，这个时候吃荠菜应时应景。焯好水的荠菜给它切成丁，热锅凉油炒2个鸡蛋，再烧点油，来点葱花爆一下锅，放一把虾皮儿炒香，把鸡蛋、虾皮儿、荠菜再加点葱白碎、姜末搅和匀了，加盐3克，松茸鲜2克，五香粉2克，生抽10克，素蚝油8克，香油5克，葱油10克，搅拌搅拌，馅儿就拌好了。把玉米面团搓成长条，分成相等的剂子，揉成一个个的小球，取一个小球压扁，加上馅料，用虎口收拢的方法给它收好口，一个圆嘟嘟的荠菜团子就包好了。野菜配粗粮，荠菜迎春天，这么吃太健康了。开水上锅蒸15分钟，胖墩墩的荠菜团子出锅了。